我亏欠玉儿的太多了，亏欠你的也太多了。你辛苦了，玉儿，来。从今往后，我不会让你一个人照顾孩子。朕不仅要做一个明君，还要做一个好的父亲，好的夫君。 哦，举个高了，玉儿，亲亲母后吧。嗯，真乖。亲我一下。爸爸举个高了。哦，举个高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要提上日程了。是吗？ 是不是该有一个古灵精怪的小公主，叫我父皇了？啊！这七年之痒还没到，你就想要小情人了？嗯。那你有没有想好该如何对待这个小情人？喂奶、哄睡、换尿布。 朕都帮你分担，什么叫帮我分担啊？这难道是女人天生的责任吗？<笑>好，喂奶，<笑>喂奶你负责，哄睡换尿布，朕全都包了，这还差不多。 记得。